这期呢，跟大家分享这个四种破财相啊。第一个呢是眉毛或者是头发干枯啊，发为人血气之余啊，代表一个人的气血和状态。眉毛呢是主性情啊，可以看出一个人的人际关系啊。如果是一个人的眉毛或者头发呢，在近期内突然变得干枯无光啊，没有光泽，代表近期的血气亏损啊，精力消耗过多，可能是由于压力或者身体原因啊，导致睡眠不佳。整个人的精神状态比较差啊，从而影响到自身的事业和生活，也是财运欠佳的一种表现，有破财的征兆。近期容易得罪小人，使得钱财受损啊，这个是需要多注意的，要观察一下自己的毛发和眉毛的色泽。第二个是鼻头发红啊，鼻在面相学当中称为财帛宫，代表一个人的财运的好坏啊。而鼻头的部位呢，不仅是代表挣钱的能力，也可以看出一个人的守财的能力啊。如果是近期鼻头部位突然发红啊，也是一种破财的征兆，代表近期容易跟人发生经济纠纷，那么这种机会呢会增多，也容易出现判断力失误，使得投资方面的出现偏差啊，导致钱财的受损，甚至交友不慎呢出现上当受骗的局面。近期内尽量不要借钱或者跟他人产生金钱方面的纠葛啊，这是近期鼻头如果是发红的话，要小心谨慎啊，钱财的耗散。第三个呢是鼻毛外露啊，如果是一个人的鼻毛长得比较长啊，露出鼻孔之外的话，在面相学当中叫金腔外露啊。这个鼻毛五行属金啊，代表一个人对钱财的收束能力、收藏或者是聚财的能力。鼻毛外露呢，也是一种破财之征兆啊。这个相书有云呢，鼻毛一露啊，立马破财，便是此意。这种一般近期的开支会比较大，容易乱花钱的，甚至呢或者是被坏人盯上，导致钱财方面的损失啊。所以如果是鼻毛长得过长的话，要及时剪掉。近期也不要做一些大的理财或者投资计划，以免遭受重大的损失啊。这是鼻毛外露。第四个是颧骨啊，这个颧骨赤红啊，颧骨位于双眼下方啊，鼻梁两侧，在相学当中也称为权力之骨啊，守护鼻梁和财帛宫啊，这个两侧啊，所以说守护在这两个这个侧面的话，也是一种守财的作用啊，代表一个人的个性脾气，对钱财的掌控欲啊。如果是一个人的颧骨附近有赤红之态，颧骨五行也是属金啊，这种情况也称为火克金啊。那么赤红，红是属火啊。那么火克金代表也是守财能力的受到克制啊，近期的财运会出现变化，造成钱财外露啊。近期在投资方面也是需要谨慎，不要太过固执，以免出现重大的经济损失啊。以上就是四种耗财啊，钱财耗散的面相特点啊。如果是有困惑，可以看视频上方添加师傅，或者是关注本频道，会定期的更新相学小知识。我们下期再见。